拜啦。保存资料零一巧克力鱿鱼哦。为了保护这美丽的地球，我来了，好多牺牲人喽！指挥官，我们的最终目标是打倒外星侵略者黑暗军团。不过，以目前的战力是没有胜算的。在被孤立于世界，那我们不是说要这样子吗？志愿者，只是弟兄姐妹现在持续战斗。如果能在战斗中遇见他们，请积极的邀请他们成为同伴吧。也就是说，找出许多弟兄姐妹。不告诉你。但是总是还在找，当作没看到。就算没了约束，再找出技巧，祭出最后一点勇气上战场。大家在天空中飞得大，祭出最后一点勇气上战场，弟兄姐妹全部集合杀敌去，发挥基本的力量，只有靠着我们的牺牲，就这样继续攻击，让人类齐声高唱胜利的凯歌。所有人抛头颅洒热血，为了保护这美丽的地球。为什么？为什么？哪一个键？没有啊？到吗？要什么？没问题。想不到吧？那个、啊、上下左右，上下左右，上下左右。哦，有有。再就去机枪向前冲。我要唱给你听。都打成脸红头。
绝不让那些外星生物占领我们美好的世界。现在都举起枪向前冲，把占领城市的飞碟都打成。知道成功真有基础，最后一点勇气上战场。等下教你用，等下教你用。因为是那无敌的步兵队。哎，有，有个你们没救哎。对啊。啊！真的好难瞄啊！瞄不到啊！多久没有出门了？有没有这个出门特别？但是怎么还在装死当作没看到？就算没看到，继续打下去。要是不小心碰到，就把我上毒枪。因为碰完你干掉。直到成功，直到成功，那一天为止。不停奋战，打赢了又继续打吗？一肩扛起同胞们击落的希望。巨大生物，快往后退！重复打击，请问是没有问题的？也有可能是暴风雨。因为我们四个玩家，不管是哪一种，请快解决掉那个大家伙。的牺牲。才能让人类栖身高唱胜利的凯歌。那个小地图超级有麻烦的，超多哎，全部都重复写。为了保护美丽的地球，怎么埋心在这里？哎，大叔蛮强的，空中没问题。没有空中姐姐。现在就去机枪向前冲，把占领城市的飞碟都打成脸碰头。哇，真是开心啊！占领我们美好的世界。射击，已经死了吗？基础最后一点，只有靠着我们的牺牲。哎，我有新的伙伴呢，对吧？他们能力没有啊？所有人抛头。他杀好刺人，为了保护这美丽的地球，完全不知道我们这个特别技能是。还丢拔蜡出去，丢拔蜡，怪物碰到那个花花就会被炸掉。哦，那个花花是拔蜡。对，花花拔蜡，喂，他攻击好猛哦，他火箭炮啊！火箭炮，好可爱啊！等下有人是不是炸到我了？他对我。我在空中被打到哎，爆炸的那一种哎。哦，那我来为你唱一首歌。这很没事吧？没事。把占领城市的飞碟都打成脸红红，绝不能让那些外星生物。这里有大字的，竟然大字的呢？这关的是我死的。哇塞，这已经不是虫了，它是什么？有人开招了！哇，这是什么？亡灵结狂魔？有人开招了！有人开招了！我帮大家开招，是不是？我不知道。没有，你战哥，你这还是战哥啊？我刚刚那个哇，巨人飘飘派。哇，伤害好高哦！我爆我的头！唱歌，哎，唱歌！唱歌！听到我唱歌，我在一边唱其他歌。你是唱歌，你是唱歌。唱歌！吃麻辣了，你们。我来啦！换我！哎呀，哇！你了，你了！你哦！哎，话说我明天买了什么？是什么？追踪弹啊！追踪弹！灵魂有魄力是什么意思啊？做人就是要有魄力才
你们都那么猛啊，我还93%，我还没满。你没有在做事啊？因为你没有在唱歌，作战结束。啊，你是啊，你是不是切角色啊？有，他不一定有嘞。啊，对啊，你真的有。你换角色，他不会，他会分开算。分开算，我刚刚有换角色了。对。哈哈哈哈哈！疯狂。你们都硬酸啦，这太服了。哎，任务结束了。哦，装甲值提升。哦，这是你获得的，所以我们每个人获得不同哎。对，你救起来的时候就加入你的队伍吧。嗯，那是不是要一起加啊？没有没有，最多会有。哦，我现在有三个新角色，因为我刚刚只救一个姐妹而已。有拿到了，我三个都拿到了，我要把姐妹装上去，所以现在可以自己配阵喽。我要装姐妹，我要装姐妹。姐妹好像攻击力还好，可是姐妹很香啊。他很，要不要剧透你们？不行不行不行，不行不可以。好，那我要用姐妹哦。没有啦、啊哦。好，那我用姐妹，那我姐妹就放着。姐妹听起来姐妹就很强，因为其实姐妹打下一个关卡蛮好用的。飞行兵，哦，姐妹连，我到了。装一个塔克兄弟。哦，原本的突击兵不来了。我觉得塔克兄弟可以一起唱歌哎。对啊，我刚刚就在唱歌，可是他唱歌都不能打击啊。好，那我们就在旁边唱歌啊。那就一直唱。我们在帮巧克力唱歌，好不好？好，怎么唱？你们怎么唱的？啊，对对对对对，这边教你一下。啊、对，教你怎么唱歌，教你怎么唱歌。你选项，好啊，然后设计音那边。我也这么觉得。哦，快捷键，快捷键。快捷键。然后你就可以选，就是你不一样的地方可以先选。他在唱歌，在叫声的合唱里面。哎，我来唱，居然藏在这个地方。然后你要按减号，减号就在里面唱歌了。对，你按减，我刚有。对对对对。我叫声，你们一唱我就惨叫。哈哈哈哈哈！原来有这些。EDF，EDF。各种叫声，我受不了了。放不需要 BGM， 只要一直唱歌就有了。喜欢，喜欢，喜欢，太好玩了吧！哎呀，这那个声音超多种哎，超多的、啊，而且他们会合唱哎，大合唱，大合唱，很振奋精神哎，军歌哎，每个都改改，各种改。EDF 都有 EDF， 最后一个，最后一个。询问、沟通，哇、哦，很多，多种哦、啊。我中弹啦！我中弹啦！没有，改好，改好，改好了。初级，初级，初级。EDF，EDF， 唱歌游戏 ，in game，in game， 瞬间 in game 了吗？对啊，就是照着那个音乐节奏然后射击哦。EDF， 你看我刚唱歌都可以增加大家攻击力了，是不是合理吧？就是不一样的好吗？真的，我的墨西哥人好帅啊！对啊，那个塔可。哦，好好好。我这关是比较和风的。步兵队。我唱一首超长的。有够长，那些歌都很长。鞭炮。那歌超长。我蚂蚁会飞。它是飞。我可以放，我可以放那个障碍物哎。墙啊，来放一颗墙。放墙，放墙。白竹墙，我竹墙啊，重新装填。有一个可以做的。喂，哦，被炸到了，被炸到了。哎呦，喂，自己。哇，你那个好酷哦。说放墙吗？是不是？
对啊，怎么办到？我来救人了，我来救人了。然后你们看到前面那个绿绿的方块啊，那个是哪里？绿亭，一台的东西。那个绿草皮上面一个绿绿的很大一块那个东西，那是他们的草，那是草，对。他们草打掉了。然后刚出那个姐妹啊，她的那个类比那颗剑，不是类比啊。你这个枪好好笑，哎，我死了。丢手榴弹那，你死了。没有，我被炸飞。我骗你。完了，我来了。不要啊！不要啊！我中弹啦！不要啊！帮你们吃护甲，帮你们吃护甲。哦，然后我要讲，就是那个他的手榴弹不是郁金香一大堆吗？对。打那个巢很快。哦，瞬间就爆了，真的啊！那我丢过去，我要丢啊！哦，你没丢到，丢不到，我直接我也被炸飞了啦！有内鬼啦！我唱一下那个唱歌就回忆了。啊，谁呀？太过分了！哎呦喂！我把方法写很多嘛，我打倒了，我被打倒了，有内鬼，是你，是那个星界保存灵衣，我看到了，不是我，啊，是另外一个星界保存灵衣，不是你，我这星界保存灵衣很好啊，为了保持我第一，我要变成塔可大师，帮大家上场，我也换了。哎呦，被揍了！大绝拍，揍不好哎！这打人的，这根枪好卡哦！哎呦，我怎么打？我在赌你，我弄死你！小美啊！打不到！哎，为什么这蟑螂不是？这是蚂蚁！真的？什么蟑螂蚂蚁啦？唐文飞。冲啊！冲起来！哎，好远的地方有一件，我要去救他。我要唱着歌去救他。因为我记得怎样跑会比较快、啊，有一些角色可以跑。一开始的那一次他可以跑很快。嗯。慢慢走的角色。我大招来了，大招来了。哎！丛林哦，皇家守卫，皇家还能干嘛？我丢干嘛？丢一堆小守卫。哦，好像很猛哎！没有，你在哪里？我看到了。没有，小可爱们。哎，没看到哎。超级迷你，我们跟过来吗？只有你看得到哎。啊，只有我看得到，对，还定点的。然后就瞬间消失了踪影。他不走了。今天保存零一，你落单哦。我知道了。那个小点点里面，我肯定会被射。新建保存零一刚救了一个队友，我要去救另外一个。新建保存零一有在做事哦。对，新建保存零一救两个队友，总共三个，我要把他们救全。把新建保存零一全都给你玩就好啦。我救，全部都我救。那我为你唱歌，好，唱起来了吗？我也可以自己唱起来。原来是这个唱歌啊！鼓舞一下自己。有那种大型的才可以打出队友。哎呦！哎，怎么爆炸了？小雨唱很开心哦。今天保存零一怪怪的哦。今天保存零一内鬼。哎，修，我先免修。修。谁？修人。有，解决了巢穴哦，你们哦。寻找下游人，我都有帮他大招。哎呦喂呀！吓死你！这里是总司令，吓死你！还有几级命令？还没结束。在这区域附近，引荐。你
母舰，那是侵略者的母舰潮舰，需要联络你的小队去击退它。安排的向导带领你们。你看，总是很努力的在说话，然后我们都在这边唱歌。你慢慢炸人家家，炸人家炸一个洞啊！是不是？我的妈！这游戏的卖点啊，能破坏建筑物哎！哇！保护我们的地球吗？没有啊！没有啦！点将核心锚我们的地球。结束了，这个炸好猛哦！电浆姐妹，这是什么？火焰轮短枪，好多黑人哦！是三只啊，我拉了三只起来。哎呀，又要换角色，又要换角色了。现在看新的角色了，我要把 EDF 装上去。一起喊，一起喊 EDF。哦，不是换语音了，要下去了。我郁金香姐妹两种，哦，她有阿法、贝塔跟伽马，嗯，哦，所以她就是能力不同，看你要选择哪一个。对，嗯，后面这些装甲值好高。EDF 在哪里啊 ？EDF 在，我看一下，暧昧吗？忘了。好，先来换。哦，我自己是姐妹哦。大叫里面对不对？绳索，有有有，找到了，是大脚，对对对对，找到了。哇，他另一个姐妹是粉红围兜兜，哎，可是我比较想要金发的。金发。我可以跟你们对。牛仔地中灯。EDF。我找找有没有什么更好笑的台词。EDF 哇 EDF 小雨要多久？有了有了，我好了我好了。哦 EDF EDF 你快好了，就只有方法把妹子换了。哎，我觉得绿色比较好看。我还是绿色的，这是绿色吗？绿色围裙呐、啊哦，对呀、啊，嗯 ，EDF，EDF，EDF 起来，唱歌，装起来。哎、欸，我记得他会讲，我要让我要看到血流成河、欸，哎，真的吗？这个讲真的假的？真的真的。完了，等一下我把这个台词找出来了。他好像说无聊，我要看到不是，他是好像里面本身会自己讲的。汇合地点，我无聊，我要看到血流成河。这么快？真的真的太猛了吧！太凶了，帅哦！就是他说的牛奶，就是带我们前往火箭的向导吧？哦 ，Mr. Only guys， 我是牛仔弟兄乔伊，乔伊。大钢哇！他的武器，他是走龙走向的。被敌人发现了。我要绝版。巨大生物一个接一个。哇！蜘蛛，哇哇哇哇哇！你是哪一只？什么什么？蜘蛛人？为什么你可以飞？一个黑人。哎、欸、哎，这个哈卡兄弟可以超级控制，控制有点猛啊！哎、欸，我们打了。哈卡兄弟超猛的。是蜘蛛哎、欸。对。我的武器好猛啊，好爽啊！我们碰到射兵了。我讲 EDF 很好听呢、欸。哇！哎、欸，敌人来了，敌人来了！哦，我是喷火枪哎、欸。那个巨大生物会发出丝线攻击。已经换我了。请小心他的丝线。阿卡兄弟好帅哦！是不是有人在偷偷在那边拆建筑物啊？那建筑全毁啦！麻烦，是不是你？我错了。飞起来！我帮他开路。蜘蛛人，这路太小了，帮大家开一下。掉了，我去救另外一个。喂，你是谁？拯救你了，小咪咪。跟我长得一模一样的人。来了，跟你长得一模一样的人。太阳甲。
这是谁？这个是谁？请继续战斗。他还可以爬墙，绳索过去就可以爬，了解。哦，被救走了，救了，救了。哎呀，都救完了，都救完了，救完了，救完了。零六三六三。哎呀！太远都过不过去了。现在就去击。大象在天空中飞得高。新的一方高。哎呀，蜘蛛！超多超多。你扎自己。哎呦！哇哇，这太多了吧！我一直扎到自己。哎呦！大家不要忘记上路。哎呦，一个跳超高！看到血流成河。哎呦，他死了，死了，死了！这蜘蛛都快踢好了吧？打爆他们！哎，超多蜘蛛，你妈的，超多！超多！他们都会飞。对啊，我每天不吃。哎，我可以拍大学了。哦，那是。再次。四级风车。哎，风车可以做什么？风车可以干嘛？它是自动炮台。哦，它会自己打，好酷啊！哇，那我们的飞天不输啊！哇，我们自己炸的。自己人别乱炸。不要自个人。这蜘蛛太会飞了吧！蜘蛛超会跳，跳超会。我也好。哦呦呦呦！几何戏法！哇哇哇哇哇！自动攻击中。哇！可以炸你吗？要超突突场哎！哎，他是可以，就是你就可以换其他角色，他自己在那边随便。哦。太惨了吧！哇，好帅，还是在那里。这是雷神索尔吧？哎呦，微暴冲！哦哦哦！四面八方！哎呦呦！哎，有一个风车，有一个风车，有风车，碎啦！哦，喷射火焰！他们跳太高了，我不是说没办法冲。对啊，太高了！哇！太高了！然后换人，自己人别乱杀！打完了，不过不过，完全胜利！哎，完全胜利！好，那我可以讲我的赢了。我要睡了。你干什么？打完了，我不想跑，我就回家了。我们是杀的。超强，那这对话都超强，超好笑的。可惜 MVP 反线，战斗就结束了。哎 ，MVP 我也不知道干嘛，我刚刚在打房子哎。原来是打房专家啊！哦，哇，帅哦，用它用它，空中的都想要用。它有个配件哦，你们要注意这个东西。配件，对。手指虎，他每只角色只能带一种配件。哦，好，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换个弟兄姐妹上阵。红刚那是很帅的。换人了，换人了。阿卡，拜拜，虽然没用到你。阿卡，再见。恭喜兵，那个五嘞。我换一个牛仔。哎，那个姐妹要下去了。我再看看，哇，再见的姐妹。从现在开始。声音很好听哎。不用哎，我拿到另一个弟兄也是一样的。哦，这有另外一个皇家弟兄。对，不同的皇家弟兄。他速度很快，我想换这个弟兄。我们刚是拿灰熊对不对？灰熊。灰熊手指虎。看一下哦，受到伤害特大，哇，特大哎、欸，特大呢？它是玻璃大炮哎、欸，玻璃大炮，玻璃大炮，我要用了，我要用了。另外一个红色蝙蝠，红色蝙蝠，
我有一个红色蝙蝠莲之手套。我没有哎、欸，会不会是你单人的时候拿到的？啊，真的吗？我单人只打了底关哎、欸。我没有拿到啊。你们有吗？气伤害。我没有的、欸。对啊。嘿。太神秘了。还可以给他装不同武器耶、欸。对啊。嗯，可以让他换武器。他会跟你讲说能力不足吧？哦，技能不足。对啊。对。所以哦，就是这个人就是他是属于他的就是某一类型的。嗯。然后要不要再讲一下？就是地图上可能会再捡到一模一样的角色，捡到之后它会升级，升级后就会解锁那个武器的那一格。你一解锁可能就可以拿到你想要的那一个武器，这样子。哦。对。像你本来不能拿散弹，刚好你升级就可以拿散弹，刚好那一格。EDF。哎呦，开始了吗？好好好。EDF。EDF！ 我想玩这个游戏之后都被洗脑了。EDF！ 会吗？不是唱歌吗？女仆哎。对，还有女仆，这是重点，赶快找她。有女仆吗？我要去阿努比斯哎。我要去救她，去找。对。如果他没有受伤，我就把他打受伤。砍不下去。啊！打到加入我们。哇，这是什么？哦呦！有一个奇怪的东西。哇，这是什么东西？好酷！哇，空袭！你是哪只？空袭、欸！我是牛仔。哇！是啥、啊？我、哦、那我这样子位置才可以丢，我这很危险。哦，很危险哦！我已经丢出去一颗了。哎、欸，刚刚那个。我也丢出去一颗了。天哪、啊！刚不是那个很帅的吗？嗯，我没子弹的哎、欸，你没子弹的，为什么？你在那空袭区会怎样吗？哎、欸，我也是哎、欸，我也没子弹。我没子弹的、欸、啊，有啊，他要炸完呢、啊，他流炮啦，全部打完然后才慢慢补。对，他是粘在他身上啊，他是会打在那个啦，碰到东西就会。对，粘弹枪。啊，对，粘弹枪，他有说。啊，都没看规则，不好意思啊。你要自己再按一下 Y， 它就会爆掉。哦，是哦，好，你回来，我要继续玩你。哦，那边还有一个草。有棒，有棒。对，哎，我骑在他身上。不过，对。哦，直接被炸飞了。有，会了。啪啪啪啪啪啪。换人喽。哪个妹子需要我的拯救啊？这里有一个巢穴。啊，不是啊，不是啊，要按 R 才会爆炸。啊？哦，我想说按 Y， 我 Y 半天。Y 是把子弹再重新装回来，可是没有爆炸。啊，那个很明显，啊，那个太明显了。对，R它会炸开。啊，这才有感。为什么的啊？没有感。难怪我刚刚想说没有很有感觉。啊，是哪个？是驴肉而已。哦，右上角哦，食指那颗剑的哦，有了，对，还砰，然后爆炸一下这样。哦，我要救人了，有 build 了，会完了，空袭，哎，救人喽，跳蜘蛛，哎，对，救人，哇，这个角色更超逼，好棒哦，尤其是空袭超扯。救了，移动，快速移动，那钻弹好快哦！要快了，你那只有十发，瞬间就毙完了。他们远方有，还有他们的巢穴。这个哪？这个放在这。这是谁啊？他是哪一把树枝吗？你救他，真奶姐妹，真奶姐妹，感觉有点香哦，感觉好饿，猪根神器呀、啊，我炸金字塔，炸他，炸，哇，你用它来炸那个巢穴，超爽，这角色好强哦，一个人就到了，这角色好强哦，恋爱了。我跟你讲放大、啊，你有大了哦、喔，
对啊，我还有30%哎、欸，好快哦、喔，我是40%，急超快了。对啊，拯救，拯救哈娃应该有什么？超级巨大的敌人来了！有了有了，可以开大了！我被炸了！哇，哥吉拉！我有大头了！快点！哦不，不要说我救人！我们这里，我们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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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大！给我救起来了！被扎鹅！喵！我们是魔兽！哇，这是功力！哇，开大了！让气氛开起来！来对决吧！哇哇哇！好扯哦！啊，我被撞起来了！哎呦呦呦！哇哇！瞄准他的脚掌！哇！好像是空袭过去打到他，是不是？空袭过去。哎呦的！不是啊，你空中不是有个东西一直往下降？哇，那个蓝蓝是你的啊？哦，蓝蓝的光束。对对对对对。疯狂去炸裂他！等一下，他那个很可怕。我要丢空气给他。然后我讲，我先怕。你们会发现打他不会加能量了哦。哦，对呢。对耶。好小气哦。啊，好可惜哦。他爆了，他爆了。没有，他逃了。太开心了。他跑掉了。他跑了。他跑掉了。然后呢？唱歌，唱歌，唱歌，唱歌！哦，捡地板黄色的东西可以增加能量。对，哦、黄色的增加能量。然后白色是小补包，红色是大补包。小马都在偷吃，真的。我都救了。我都在阻止救人。我快救到人了。MVP。历史的转捩点。没有，我看那个人在屋内啊，我想说先把屋子给拆了。他在屋子后面，好不好？屋子挡住了嘛？哇，你这个真的姐妹，姐妹长也太可怕了！你要看他胸口，胸口真的，对对，这深胸口是真的真奶哦，真奶，哦哟，好好好，用了用了用了，破级，哎，海盗哎，很酷哎，他被招式有没有把真奶拿去丢对方？很酷啊，看起来。就很像那种小时候会拿那个珍珠，然后吸一堆，然后就你这种人，你很脏，就你这种人。大家平常没东西吧？我们不做这种事啊，不可能，不可能。我们当时是你是色人吗？粘别人衣服，哇！我跟你讲，我们班一大堆人是射在，我们班很多人是射在那个学校墙壁上，但是三四层楼那种已经清不掉的那种东西。哦天哪，好过分！我们班一大堆很过分的人，太坏了，弟弟，好难吃哎。真奶姐妹了，破级好。可是我想要玩刚刚的武器，好帅哦！它好像锯子吧？嗯，穿透机。海盗兄弟，然后海盗兄弟。好。EDF。EDF。哎、欸，我也想。他现在任务有办法调难吗？你按选项的时候可以调、哦，选之前可以调啊。所以我们是打简单啊。对啊，我说怎么那么强、哦？对啊，怎么可能那么强？没有吧？应该是我们很强而已吧？没有吧？我觉得我们强过头了哎、欸。我太强了，等一下可以拿一点。哎、欸，我要去找了，我要去找了，我要去找了。哎、欸，对啊，好，就是哎、欸，三个啊，都是三个。五件，超大嘞！好像没有任何。我好像是玩到这边之后了。这边还有一个，不好远了，去近的吧。救人救得很开心。救一个，救一个。真奶，真奶姐妹。好了，我救了一个。哦，好酷！真奶姐妹的是真奶姐妹，真奶冲刺快哦！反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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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那个射速超快。我、啊哦、靠！我伤害一样轻，好爽哦！移动，移动，
我看到人了，我来救人了。好，我们顺在前面去收光他们。来了，拉起来了，拉起来了，王子弟兄，就是这样，指挥官。王子，沙真奶，攻啊，真奶姐，要训练当减肥耶，他已经是真奶姐妹，还要减肥吗？不要减肥啦，他叫真奶啦。人家是爱真奶嘛，他没有为糖为冰啦。平糖啊，对啊。黑糖真奶，喜欢真奶的就是要喝全糖，太甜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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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不行，不行，不行。相当远的地方啊，我来救你了。好，芳芳魔法师跟你了。好，我们下一个。好，耶！直到这空中是地球的一天。哈哈哈哈哈哈！大意了。欸、他的细节做得好好，从我的子弹从他嘎吱窝下面飞过去，哎，对啊，他物理判定做得很棒，哎，这是什么地雷？哎，哪个？我的吗？海盗，海盗的，对啊，对啊，对啊，就是，哇，他一炮也太猛了吧！海盗要蓄力才能射，哎呦喂！欸、海盗在蓄力射击哦，小心哦！侦测到高能源反应。那个星电宝石灵音，这样不行。我先来星电宝石灵音。你怎么了，灵音？你怎么了？要加油啊！我被打爆，打飞出去。对，有人说要蓄力才行的时候。哦呦呦，来了，他来了！来了，他刚刚逃跑。黑大，黑大，黑大！变奇怪。哎呦！进化了，让我来开大了。你先开，珍珠奶精。全糖，全糖，补血哦。大放送原来是给我们的补血啊。那我换，我换，我换，我换。珍珠奶。没有，好像是你。来喝饮料，来喝饮料，被打了，被打了，被打了。我抓他补血了。你在干嘛？血量太高了。那换我，换我，换我。哎呦，不同了，不同了！在干嘛？哦，大炮哎、欸，大炮在射他，有大炮，大炮！哦呦，有有有有有，喝真奶，喝真奶！喝真奶，吃蛋糕！真奶！我死到逆流！要吐了，要吐了！你说，丢一堆炸弹，打嘟嘟！啊！他为什么逆流？不要被他打到！他这是逆流了，他吐东西出来了。有，你看他吐出来了，不吐了。啊！有有有！小雨，小雨。被扎耳的生命反应，哎，简单太快了啦！哈哈哈哈哈！我们太强了吧！该上来了，我要真奶喽！这补包好大哦！超大！这比……还有吗？看一下天空，哎、欸，怎么了？母舰、啊，母舰跑走了。小猫猫，还我！有没有很像谁啊？母舰还我牛！这是哎，来自侦察队的调查报告。地球回来了一点点了。其实这样子完整的地球啊，因为地球是平面的。那不是平的，是直的，好吗？你不是地平说吗？它是方的，地直说。它只是不是圆的，它还是方的。来来来来来，送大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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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大发发。哦，我跑超快的。我是人色。太快了，大不了，大不了。人色，人色。唱歌，唱歌。炸自己啊！要倒一倒。我们是勇敢的步兵队，大步向前，有满腔热血的敢死队，大家一起来用力嘶吼，别害怕挑战，马向前冲。结束还是怎么？贼大丈夫外星人，不对，好像只会变成很烂的电影。哦。Severy 是旅行的意思。Severy，他头上那个毛王子哟，哎、欸，他的武器是锹形虫。对
想玩他，哇！用心的，不是装甲步兵，感觉挑衅。弟兄，等下再改难度。超酷的，啊，当王子啊！这王子看起来太强了。我要来换角色。王子好好讲话啊！中打兵哦，一样。从现在开始，我也是队员。邋遢姐妹。忍者弟兄，在。我可以背，是的。我不是邋遢，游猎。我知道了。邋遢。这也是一样的。由我来守，我了解了，你一起上，我加入你的计划。OK 啦，老子好、啊。我也是中心的。哇，龙精灵龙卷，好猛哦！组队吧，加分。为什么那个王子会说要我加入车队啊？王子，什么车队啊，王子？那个巧克力，你先选任务，任务就可以选难度了吧？有吗？没有哎、欸，任务没看到哎、欸，欸、我看看这个可不可以啊？哈的哦，有喂、欸，有哈的哈的。等一下，我感觉应该就会输啦。等一下，哈的是第三个、对不对？是吗？我没有印象哎、欸。那走吧，我们试试看啊。他说那个培育弟兄姐妹到一定的程度再挑战啊，不要初次就挑战。啊？对啊。EDF，EDF。刚刚是简单，我们跳过了普通，现在打困难。好、哦，来了，来吧，看看我们的默契。可以可以啊，那个刚刚那个误伤是 10%， 这个误伤是50%哦。哇哦，完了，完了，哇哦，无聊，完了，我要看到什么？激流车，火箭炮。还好我已经换掉了。这个世界，我要躲最远了，你们慢慢打。我飞起来好不好？哎、欸，那个王子是可以飞的哦。老子是可以飞的。你按一下 L D L 二。啊，王子，王子。啊，赶快上去。对对对对对，啊，没了。欸、我的。哦，他很勇敢呢。这个区域目前被称作外来者的外星侵略者所占领。攻击很特别。然后秋行虫不知道干嘛的、啊，我觉得很雷。啊，秋行虫看起来很强哎，很强、欸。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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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人，我先救人。来起来！哦，新的郁金香姐妹。啊，我的魔导又飞走了。哦，那条体虫有点像太硬了吧？哎、欸，那个蛋太硬了吧？那个巢。不行啊，我打一只蜘蛛，打四发火箭筒啊。四发可以，有智者四进城。不是，我左接手一发六吧，我要打四发。终于打掉一个了，我的天哪、啊！这游戏太好玩了。想办法找到他们，并召集。我邱林冲感觉都在混啊。邱林冲在混了。至少我们伤害没有受很多伤害嘛。可以。毁掉的建筑物。邱林冲有没有在做事啊？邱林冲。邱林冲在混呢、啊。忍者。快点！救人了！救人了！救！前面还有！救他！救！保护我！好！然后要游猎，游猎！哎，我被炸！被炸一下，我直接少十分之一。怕谁呀？不要是我吧，应该吧？不要太靠近怪哦！我是敲行虫哦，不是我。我也是敲行虫。啊，那应该就是我了，你小心一点哦。你怪远一点。哎、欸，等一下。敲行虫攻击。这个要炸多久？这感觉要用那个轰炸的来。轰炸！勇敢！哎呦！轰炸，轰掉，轰掉了，轰炸的很强，轰炸的很猛。哎呦！不好意思了。哇，人没有。前面还有一只，那只可以救。哎，我去救了。妈，怎么倒在路上？还是妹子？这交给我，这困难你交给我。好的。约德姐妹，约德，哇，萝莉吗？哎、欸，蜘蛛来了。好的，感觉很像是。哎、欸，那个草先打掉，草先打掉，不然会一直生。啊，有问题。再打了。是不是很硬？那个草。我是不是？草超硬的。
问你啊，轰炸！我轰炸好，真的好快哦！我死了！你死了！你死了！刚刚我看到你，我看到你，我看到你了。他在 S 哦。我看到你的尸体，看到你的尸体。唱歌，唱歌，唱歌。自己轰炸到自己了，好危险！快逃啊！哎呦，再割是不是？不活之地。我觉得好贴切哦。没事了，没事了，没事了。知道成功真就继承了，知道成功真不容易啊，唱一样的歌哎。基础最后一点勇气，上敌人的数量超过我们前没看过的。那个星舰宝存尼在空中飞，好像色哦。但是总部还在装饰，当作没看到。就算没了面具，还要继续唱下去。Reload，Reload。星舰宝存尼，你要死了！小心，你怎么了？差了一件，是螃蟹交给我。去了，我去了。保存你有没有出血？赶快用真奶啊！还有真奶，啊，真奶。对啊，看到角色，看到补包再换回来吃。等一下再换回来。我可以开大绝。轰炸！你的大绝是补吗？还是哪一只？我不知道，我是那个王子，王子是什么？龙卷风，龙卷风，龙卷风。龙卷风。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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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感觉，没有哎，这还应该看武器，有些武器会弄到自己。来了，爆炸的那种。哎，谁？我吃好了。哇！没有，爸爸，你射我！我倒了。我被，好痛哦！爸爸，你不要乱来，爸爸。等下啦，没有补，现在没有补。爸爸，冷静，爸爸冷静。我是散弹枪呢。那个零一是谁？我看一下啊，是前面那个零一吗？我射他，我射他。那个空中那个射他，射他！不会飞，哪是会飞的零一？飞的那只，飞的那只没办法打队友。你换掉了，你是拍狼。天哪！牛仔啊！我刚看到零一切牛仔，怪怪的。哎，等一下，别超多，你还来，你还乱玩。我们要团结，我们要团结。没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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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了。刚刚的，刚刚是宣战的炮火。我飞起来红怕。我的揪心虫在攻击。哎呦，好多好多。为了保护这颗美丽的蓝色，来了来了，哎，谁的飞毯？我的飞毯，很帅哦，忍者，忍者，好帅！哇，他的刀可不可以砍自己哦？好猛哦！是谁？是忍者弟兄小太郎饰演，在下一也会一起战斗。小太郎，好帅！来，肚子饿。哎，他怎么饿？他怎么倒了？肚子饿。他饿扁了是不是？我们需要真奶，我们需要真奶。真奶给他喝下去。来了来了。先扁那个巢穴。哎，那个巢穴不能巢穴，我们轰炸哦。好。空袭空袭哦。你看那个区域。哎，这是啥？这个是啥？哎，回来回来了，小心哦，小心哦。怎么了怎么了？他们会包过来哦，是吧？四面八方都会来哦。先开了，好逊哦！咋爆你们？地有天堂包，全面轰炸！也有两个草就没了，两个草就没了。那里还有，那里还有。吃个包。哇！好像是虫超超的。喂，蜘蛛又起飞了啦！指定目标，轰炸！炮击，超速！你帮我把它全毁了！请注意！喵喵喵喵！哎呦，那个蜘蛛屁股超大！
要更多子弹，哎，有人在偷袭我。哇！我要打巢穴了。哎呦哎呦，这边是大蜘蛛。哦、牛仔打巢穴机也还不错哎。该用这招了吗？哇塞！是我是我是我。哦，骷髅螃蟹。哇靠！2000哎。怎么了？韩星也是那个牛仔啊。不是不是，我是那个。啊！谁啊？我是海盗。海盗。哦！炸到炸到炸到！哎呦！我发魔法出来了吗？爸爸魔法师快不行了，我找不着刀子。爸爸魔法师要消失了，真的。爸爸魔法师刚惨叫了一声，活下去，爸爸魔法师。哎呦，好，主动填起来，回复战场上 ，OK。谢谢。哎呦，蚂蚁不要爬那么高，很危险，下来。蚂蚁射下来。哎呀，太大意了。念宝，你好前面。精灵龙卷，神灯精灵。哇，哎，龙卷好爽啊！不错不错。为了保护这颗美丽的蓝色星球。EDF， 直到成功拯救人类。EDF 之歌。我们在道义的勇敢战士们。哎呦喂呀，好痛！罚站凌晨，我可以给你们喝真奶了。最后这有包袱。姐，占领我们美好的世界。气到了，气到了，可以继续打了。哎呀，任务完成了，完成了。硬要开一下。等。我给小太阳吃啊，太饿了。对耶，好怕、啊！我离你们好远哦，这样我没办法做事。被弄家，哎呦，这灵一，炸飞了！这灵一怪怪的啊，这灵一就很奇怪。没有没有没有，灵一绝对是 MVP。灵一做很多事，你看，哎、欸，花铁炉 MVP 啊！胜仗将会成为历史的转捩点。没有，是误伤，好不好？误伤。哦，出来战斗难免会有一些状况。我、啊、看那个约德，哎、欸，他好漂亮哦。火山。太多爱上老兽的人了。哦，真的。哦，他超正哎。哇，忍者也有了。忍者，你这很酷的感觉。哇，这次的都很不错哎。太心动了吧！太想换了吧！哦，忍者会砍队友，我不知道哎、欸。不要做傻事。想玩忍者。我觉得他的那个大招是治愈。哦。忍者。很酷哎、欸。忍者在哪？哦、在上面。电光石火，要帮我们最后加满一个地关啊，这样打比较快。好啊，好。好啊，看看宁宁有多厉害。EDF， 还有 EDF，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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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忍者要来了。没有什么可以炸队友的哦，我不知道我都会不会炸到队友哦。海盗会啦，忍者哦，那我没有了，我刚刚就是海盗角色在后面，不晓得为什么在乱射。哦，这海盗哦。在皇帝煎饼料理好之前，就让我赢给你看。哎，哦，这个武器，约德那个超龙。接近的很帅，哇！连建筑什么全部砍爆，全部砍爆，全面砍爆，
全面砍起来！来来来来来！哎，我砍我砍！哦！我砍我砍我砍！想不到队友可恶！小聪明，跟我来比武啊！砍这个蚂蚁可以不死火！哦！哎！啊，我把房子砍爆了！哇，好酷！这有多厉害？哎呦哎呦！我去救人！缺德有丢一个音符，不晓得干嘛。已经跳舞，张张小心。要求你也会，所以他也会，这里也会，这里方向也会有新的。我来抢，我救姐妹了，我救姐妹了，我还拆建筑物了。另外一个和姐妹。缺德不要来拆建筑物了。缺德有个危险。好晚哦，缺德。两次都跟。我要忍者都跟。哎呦！不要不要不要！约德尔太痛了，忍者快挂了。约德尔在都根，约德尔在都根，太危险了吧！打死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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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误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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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帅哦！敌人在我后面，我一直在看敌人。敌人这世界上能有一个零一啊，不，零一已经去另外一边打怪了。你确定吗？啊，我走，哎，跑动，跑动，跑动。我忍者可以跑超远，忍者只要可以顺参加很好运。那可惜是他的顺没有伤害。对啊，对啊，都是一个接招用。啊，零一都倒了。不知道，零一都倒了。啊！好多好多怪，好多怪！突然好多、侵略性外来生物，而且忍者他其实也是蛮大范围，对，很广。就是解决掉那个大家伙，就是深陷在那里，然后去打就对了。只是如果队友是轰炸就完蛋了。嗯，对啊，像什么约德尔之类的，有点心急。我刚刚忍者也被炸了，哎哎，好痛好痛！忍者，我忍者要倒了。哎。还空还行，哇！真是一支小队友。我掉到世界外面了！哎，你掉出去了！你回得来吧？这双重出去，又回来了，回来了！双重出去，冲过头了！好笑！哎，他那个唱歌是不是魅惑啊？因为德尔，对啊，因为他刚刚投上。让他们在那边跳舞。对啊，他们就是原地跳舞在那边。约德太强了吧！天哪、啊！又控场又爆炸，真的。对啊，又可以炸队友，好好玩哦！太夸张了吧！好惨啊！哎呀，不要再炸了，约德！这里一堆蛋炸。哎，炸爆他们！哎呦！忍者，零一快死，零一快死，零一快跑！快跑！我忍者不行了。打那个零，打那个零。我飞走，我飞走了。娘娘要打是不是？要打是不是？哇，太好了！哇！可以可以！哇！我不行，我不行了！打爆那个灵一！打爆那个灵一！视野被抓走了！哎，还有哎，还有哎，还有还有还有这个魔！什么？完了完了，那先不能打了，要先打魔王了。那是这样子吗？太大意了！太痛了，太痛了！攻击！你还换角色了？我已经三次反击了你。我这一把的血没有，还有什么可以换？明一，对不起，我倒了。哎、欸，他倒了，就躺在你旁边呢。对啊，有办法。明一，你世界上只能有一个零一吗？哭哭啊！啊！别打啊！女主唱，登场。
爆他哎、欸！炸爆他！炸就完事了、啊。我来用大绝招，大绝！我人把，哇！哦，把是射飞弹的感觉，是吧？丢苦在地上，哎，蛋你啦！你那个 boss 现在才来啊，你太早了。哦，真假的？小丢，尴尬，尴尬，完蛋了。最后 boss， 哦，好痛！哎、欸，我被你炸，我被你炸了个爆了！我自己也炸到自己，反血一下就差点爆了。怎么？哎呦喂！哇，我也倒了！快跑！然后看一下，前面是那个海盗大炮自己被炸了。喂喂，神马，我看只剩一个补包，要赶快打死！我只剩一只了。给个补包，没人救救我的队友！我倒了，倒了，倒了！哎、欸，你在哪里？啊，从后面石头倒了三只，我倒好多、啊！哈哈哈哈哈哈！有打起来一个大，要助攻之师，要救队友！哈哈哈哈哈！好了，倒了，倒了，结束了！哎呀，谢谢，谢谢！耶，我的英雄们！哎呦！现在就举起枪向前冲，把占领城市的被别都打成两头，绝不让那些外星生物占领我们美好的世界。内战局，哎呦，自己全面。我应该也差点晕掉，我只是打了三个人而已。好可惜，因为有版权不能唱。好啦，希望大家还会喜欢我们这个圆滚地球变四方数位方块地球防卫军。那现在在 PS4 跟那个 Switch 都有可以下载游玩，大家都可以来参考看看。Awesome！DF， 还可以唱歌。对啊，你唱歌哎，唱歌唱起来，哎，好玩呐、啊。那我们这个游戏先到这里，我们等一下换款游戏再来玩。对。开启糖豆，换游戏，换手把啦，换组件啦，真的换组件啦，居然没手把，不习惯，会变智障。糖豆人用那个不好玩啊，组件比较，手把才好。是吗？你看树吗？树吗？树吗？哎、欸，你要相信他，他吃很多鸡哦。难怪方法你都这么雷，不是哎、欸，不是，我有玩过那个 PS 版本，我觉得我很有障碍。我最后执行时间应该四个月前了吧？我也超久以前，我还是第一季结束前我就没有再玩过了。我记得年初还有开过一次。大家都超久，很久没玩。哎，对吧？现在更新可以自定了。
那邀你们。听说有鲨鱼是不是？有，有鲨鱼套装。有，现在就是了哎、欸，我买啊，好香哦。好，我现在还是圣诞老人呢、欸。邀你们，赶快换装。一些鲨鱼。小哦，有每日哦，对，有了有了。他现在新增那个每日挑战，所以奖励都很多。表现出任何表情，那个小碎片，小碎片好像累积40还是60就会变成一个皇冠。哦，会。最重要的是，他现在多了这个个人化节目。我们可以自己创主机，但是我们、欸、爸爸是还没来，还没来。哦，鱼露看到你撩我了，我来了，你来啦，那我们就可以来，怎么准备？创造游戏大厅。哎、欸，你不见？哎、欸，爸爸、欸，你不见了？真的、啊？你是咖啡的、欸？你是咖啡？对呀、啊，我超可爱的吗？我们游戏超累的哎、欸。哦，创主机要重要是不是？我从派对移除。哦，所以我们要再加。对，你们要先加。好，那我要怎么加啊？啊，你在那个，就是大家自己也是一样，就是选择节目，选择节目，然后有一个个人化节目，那边有个加入，加入要怎么？要先离开是不是？哦，不，好像不用。哎、欸，选择他是要有代码。谁是队长啊？爸爸、啊欸，那你们就离开 party， 因为他好像就是要离开 party。那要怎么离开？哎、欸，我要怎么离开？哇，好强哦！我看可以直接选哎、欸。那你有找到巧克力吗？那你先选啊，那你选看看。他说输入代码，输入代码，那个 DC V 哦 V 零零 IAP IAP。有了，有吗？这样子啊，好。啊，你先走了。有哎、欸，有欸、你也不见了。拜拜、啊。那你们也要来，你们自己也输入。反正先。好，那、啊、观众想要的也都可以自己来。I V 零 I A P 大写哦，都大写哦。V 零 I A P， 然后嘞 ，V 零 I A P， 啊，你刚不是大写哦？没有没有，全部都是大写的哦。Oh, oh, oh. 好了 ，B 零 ，I A P I A P I A P， 有了，说 E S C 八个人这个是不是？原来，对对对对对对，现在九个， 只要有12位玩家，我们就可以开始。他会一直飞哦，都可以来。要等，要等。好，现在九位。等一下、喔，我想说这个有没有就真的是可以开台玩啊，嗯、跟观众一起玩。哎、欸，不用打日码了，睡啦。观众赶快来啊！全部都可以加加啊，只要你输入这个。是还在开游戏啊？有人说小雨没直播了吗？对他不做了。有啦。他不做了，只是重开直播而已啦。不做了，他隐退毕业了。那我开了，为什么还有减少人？大家来玩啊！来玩，快开，要再开游戏吧。LB 可以看玩家名单 ，LB 其实都是这种 ID。我们是 Q 啦，一大堆要看不？哎，他现在好像可以连接 Amazon， 然后就会有皇冠，不是吗？正常的 ID 哦哦。对，就变成你的那个昵称变成是阿玛总管的哦，所以你的昵称有问题，就是阿玛总自己的问题了。有的有的，有的还在更新。喂，那我看有没有人少的，看一下，还也有4到12人，4到12，可是主要节目就还是要比较多。嗯，快了快了，差3个。
EPN。哎呦，我按到足球，我按到足球了。足球，不要。哎呦，没事。4-0-4-1。四个了。有了，快了，快可以开场了。负二。我得，你还是完全都可以自选。五十。100。我不晓得哎，你如果其他平台 Switch 有办法连，也有可能。哦哟，负一。有人还在更新，别再更新了。可以这样子。下一场没有，下一场就可以了。下一场就60人了。缺一。加油！内战喽！一点，中毒了，一点。就看要唱歌才有办法，看谁的粉丝要做事喽。来，没办法跨平台哦，抓起来！啊，好可惜哦。对啊，嗯，可惜啊，可惜。负一。差点把我的摇杆又拿掉。你都没有玩过那个吗？第四季的都没有。哦，13轮哎，没有。那我们就来第四季的哦。好的。18道够了吧？我还记得左键是抓人呢。来了。没。Go！ 你那边吗？哦。有。没事啊，左键抓人就好了。那抓住啊，抓爆。然后就当水鬼啊。抓起来放开啊。冷静。把人推下去、欸，这个一开始就超难的哦。超難的，没事啊，把他抓起来了。这个就是水涨爬高的第四季版本哦。哎、欸，啊，那 是兔子吗？很嗨的，对，有那个新的那个兔子很可爱哦。那我每天上来看，嗯、有之后有再跟你讲，这个很可怕哦。这好哇，好远哦。但其实它比水涨爬高还要简高简单一点。巧克力是哪一只啊？好久没玩这个了，我不晓得哎、欸，自己人啊！哎呦，不是啥、啊，不要啊！巧克力是哪一只啊？这个会爬的那个巧克力是不是？这个会打，这是弹珠台、欸。妈的，没有，我掉了！啊，我掉下来了！喂，哎、欸，怎么又不行呢、啊？你要学会，我不会，我又失败了。啊、怎么抓？抓住墙壁啊！我不会抓，我跳不上去，完了！我要失败了，我抽筋了，我一直在这里。完美，过了，我完了，过了。什么？我出局了。你们是谁？我两只手结束。我出局了。哎，那个鹅帽死的好可爱哦。还活着。死了。帽子活着。爸爸。啊，我死了。啊，都死了，我们四个都死了，是不是？对。那个观众，我们那个赶快下一场，赶快下一场，快，大家快一点啊！大家快点，是看会不会有人会员？哎，只剩一个人呢。哎，对，剩一个人。他们有听到啦，零延迟，他们听到了。零延迟，就这个没听到。好。听到，太难了吧？太难玩了吧？其实可以，我只是也在雷而已。怎么跳起来抓住墙壁边边呢？左键按住不是吗？一直按着抓，对啊。但是不一定每一个墙都有办法抓。哦，好，难怪刚抓不到的。好游戏，对。按退出吗？要退出，好像哎，对，要按退出哦。所以每一次都要再重加哦，每次要新的。那我要去偷看有没有什么好买的。没有哎。你可以看一下啊，哪只有鲨鱼？这次是44IYE，啊，还有蜡烛哎，啊，这可以买。44IYB，四四 I Y， 然后一数字的一，哦一，哦数字的一，那可以讲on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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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e
四四 IY， 然后 one 啊 ，number one， 四四四四 IY one one， 你是多按一个四、啊？数字一，我看一下哦。哎、欸，五十八个人哦，爸爸。哦，真的假的？
了。对，快点，不是叫了，不是叫了，快点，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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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快快快，按错了，可恶。五八开始倒数，快点五五八五九五八五角在跑。我按错了啊！我紧张，是我紧张，你不要紧张。这是 I Y 万吗？对对对对，五七五七了，五八。哎呦，骗了，明明就22。好香哦！天啊，天啊，八骗人！我等下抓他，我等下抓他，我抓爆他，抓爆那个咖啡。完蛋了！你是咖啡哦，我知道你是咖啡哦，咖啡头嘛，对不对？好不好？骗骗！为什么又玩？都是玩了。爸爸，我在原地跳舞好了。哎，姿势怎么比啊？试一下。他其实你们就不要走捷径，慢慢走。没有没有没有。我的任务要做十次表情动作不会解任务，因为毕竟自定哦，自定不会有，好吧，对，他好像也没有那个奖励哦，玩开心的哦，我放行，我们一定要挑战关关这个，好的好的，哎，三个帽子的咖啡头在最右边，咖啡头在最右边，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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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他一直没有蜜蜂，好可爱哦，啊，不要啊，快跑啊，蜜蜂头，我觉得他是不是修的、啊？哎、那你感觉跳不上去了。哎呦，不要走那了。啊！老人掉下来了，完了！哎、欸，我怎么掉了？我怎么掉了？要不要打老人？弹珠台不要。啊！后面水来了，水来了，完了！水！老人掉下来了，我不下来了，我不下来了，安全！感受水。我去。蓝色会无重力哦。好，我努力在听。我说蓝色空间里面是不是？对对对对，好，就是哇，鲨鱼会比较能够跳。我被卡住了，我出 bug 了，我被卡住了。我看到你了，我连四肢都不能移动。哇，抓着 bug 啊！我啊我，你死了，我不能，你又死了。这蜜蜂好可爱哦、喔，作者可爱耶，我想要。哎、欸，还是我刚刚手把没电。怎么会？没有，我不是看到你在一个角角里面的。对，你很像一直钻一直钻。你就是手扶梯那种裤子还是什么太长卡在里面那种。卡在角角里面。好小哦、喔。它好亮哦、喔。你说什么时候才可以突破这一关呢？哎、欸，有了，他们有突破了。哎、欸，其实我第一次玩这关就过了喔。哦，真的假的？嗯、对啊。你有资？对，现在是反正在飞、喔、在飞。你很有资质哎，游戏天才。有两个要过了，游戏天才，游戏天才啊！哦，有人过了，蜜蜂跌倒了，蜜蜂，蜜蜂，哇，他跟你一样，他现在跟你有点8.6哦。我感觉他是不是要过不了了？对吧？他来到这里应该没事，出事了，出事了，被打下去，他是游戏天才，他刚就掉下去一下，跳失误。失误失误！哇哇哇！耶、yeah, ！不孤单，人获得冠军了！哇！哎、欸，有人过了、喔！哎、欸，有获胜动画哎、欸！有啊，有一个过了。哎、欸，还有那个检举玩家哎、欸！好啊，检举玩家。等一下，终于有检举系统啦！哇！我可以继续哎、欸！我们将军直接来了，检、欸、举检举的就可以继续是不是？哦检举的，检举人家。你们都在里面吗？在。对。然后直接在哦。好啊。好。直接冠军。他只有他一个人过。好害羞。等一下在里面就不要跳了。啊。走起。我们有跟随系统了。跟随系统。哎、欸，有问题。这游戏不会停的啦！我等一下换个模式，踢球比他好。这个模式就是第四季的关卡，可是第四季这个不是第一关啊。踢球都比他好玩。拿到这个第一关，我要踢足球了。对啊，对不起，对不起，踢足球我误会你了。抽了十二个人啊，好玩是不是？抽了十二个人，闪电十一人。爸爸在中间的后面，我看到，我看到。哎、欸，没有。嘎逼，有高犀利。哎、欸，有人在拉我，可怜哦、喔。翻过老头，哎、欸，我竟然在前面！哎、欸，你居然被打下去了，这原来可以被打下去哦、喔！啊，老头觉得害怕，老头快跑！滚、欸！哇，
好瘦，我竟然从那个缝隙掉下去了。自己在那边夸自己啊，听不下去了。你走最左边，走最左边，对对对对对，那边很安全。往这边吗？啊，啊真的哎、欸，真的哎、欸，离不开这里，我好卡住了，卡住了。加油加油！你是哪一部？你是哪一部？哎、欸，我们打下去了，我死了，我死了。欢迎欢迎，游戏不玩的不玩的，欢迎欢迎欢迎。看不下去了，看不下去了，受不了了，受不了了。又是他们哎、欸！哎、欸，这里有一个好可爱，有一个毛怪哎、欸。他穿 Elsa 裙子吗？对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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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哇，这只毛怪是那个黑人而已啊，刚刚的黑人毛怪没救了，毛怪，毛怪，毛怪没了。还有一个，还有一个那个 Among Us 的小红人，这个人小红轮，他头上有一颗蛋的小红轮，哇哇，哎呦，这个人超级的哇！你快下来，你快下来！我、欸哦、还没顶上去了。哦，他过了，太猛了吧！蜜蜂加油！蜜蜂，我们烂透了。聊蜜蜂真是历史要重演了吗？有了有了，好像已经压力很大。蜜蜂，历史重演了，重演。小蜜蜂下去吗？蜜蜂加油啊！蜜蜂。有一就有二，有二就有三。全世界都要看你了，不要紧张。我看着你。哇，蜜蜂是不是手都流汗了、啊？蜜蜂，现在感觉他超紧张哎。去掉下去！哇啊！又是这个洞，又是这个洞啊！历史再度重演，又是这个洞啊！又是他，恐怖了，笑死！检举检举，这是要检举了。按下你们的批件，这是要检举了。受不了，受不了。换一个，换一个，换一个。哦，飞行反作。这里面明明写第四季所有最新回合。还是说我们人太少了？房间是什么？四四。啊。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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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 Y Y one 啊。one。出来。四四 I Y one。置顶对啊，我在想是不是人少，判定说已经是后面关卡。欸、那你们没有玩过那个、哦、多尔衮吗？多尔衮有什么？多尔衮听都没听过。真真的。哦哦，可是哎、欸，它不一样，它是滚石行动。好，放一个置顶。就会置啊。置一下。那个、啊、粉丝最爱模式。粉丝最爱模式，对啊，哎，有这样就有了。它就是粉丝最爱的一些关卡，虽然它的图是水涨爬高、啊、但应该不会是。喂，结果我今天又有事情，太危险了。噔噔噔噔噔噔噔，希望可以踢足球，踢球喽，这样可以来啊，嗯。因为他第四季还有打篮球，只是他就是放在刚刚的节目里。哇、哦！啊，怎么又是水涨爬高？这个怎么今天的关卡都是这种东西啊？好难哦！水很烫啊！半年没玩这游戏，不要一直爬、啊。你那个键盘的充电哪一个、啊欸？我手拿来充电。你的手什么意思？我是键盘的铺啊。哦，空白啊。空白。空白加左键啊！空白加左键啊！嗯，空白。我看右键右键，对不起，右键右键右键。好，右键。哎、欸，这不太一样耶。哦、对，因为它有新增的。哎、欸，那个滑鼠字摇也太转了吧！取了它，白痴！白痴哦！被起到了，在干嘛啦？被起到了，那么快！哎呦，那路快了，路太窄了，那可以害人哎、欸。这个它的弹是直接往外面弹出去啊！哦，对对对，哦，那个是不能踩到的。对啊，哦，那个，你看这里有那个第四季的，所以可以直接跳起来。哦，这是边诶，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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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偷家波，偷家波，偷家波。前面有两个，两个内鬼。发法应该还活着吧，发法。我还活着。啊，我要看刚刚第一名怎么跑。那个小黑。别别别别别。
刚刚的第一名，加油！视野很难，不要撞我！耶！排名这个排名有有有有，小黑加油！标记标记标记！环境你也掉了吗？掉了。发法了吗？啊，剩我吗？还有我，还有我，还有你，还有你，好等你。不等我，等我，他在前面呢、啊，他在前面呢、啊。哇塞，哇塞！喂！就看那个，就是他，那就是他。中你，中你，怎么抓？怎么抓？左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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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抓爆你，抓下去！哇，来呀、啊，来呀、啊！打你好像会输、喔，你好像会输、喔啊，你好像会输、喔。来啊，爸爸！来啊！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来啊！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哎呀！不要放手，不要放手，不要放手！打下去，打下去！不要，不要，不要！嘴烫伤还是你先死哦、喔！不要啊！要来了，水要来了！还没，还没！要来了！你们两个人不说，完蛋了！哎，你们两个人在胡说，还在胡说，有毛病！啊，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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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没有没有，我们要证明，他一定没有，不是都是这个关卡，再次水涨爬高。天哪，太累了！有人卡在下面。啊，那叫混什么？那个吗？蜂巢吗？哇，蜂巢、欸！真的哎，完了，要输了。人很少，应该就是蜂巢。要看巧克力赢了。蜂巢来喽！我手法还在充电啊！对。哎呦！我检举他。那有机会。他刚充了一下子，应该很有电了。你都原唱了一分钟了，哎、欸，这个很会跳耶、欸！这个刚刚那个第一，对啊，他也在最上面呢、欸。哎、欸，自己人，自己人，他接下来，哎、欸、哎、欸，哇哦，发大财，哦哦，发财中了，完了，哇，好巧，哇，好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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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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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塞！下去吧！你完蛋了！你完蛋了！你完蛋了！你怎么还在？哎呀！我下去！我想爸，你没有路，爸爸要没路，爸爸要没路，爸爸下来了。爸爸下来，爸爸下来！你怎么又在这里？完了！哎，怎么你还在？我操！你会死吗？说好不可恶！我接下来就完了。我好不容易我不管，我要弄爆他！你们两个好精彩，一直在同一层。好难啊！爸爸，哎，我掉了，我掉了！我不知道在哪里。哎，爸爸，我超棒，我超棒，我游戏天才！哎，现在都天才是不是？现在都在发发那一层了，现在都在发发那一层。哎，我手把没电了，手把没电了，手把。我终于有机会了啊！没机会了，我一去不复返呢、啊！我狂掉完了，我真是最后一层了。我以为他充满了，没有，你再把它放回去充吧。完了！爸爸，你可以的，太难过了，我可以吗？可是他们还在上面在存、欸，没有，你把下面都吃光光，他们就没地方跑了。只是你要吃慢一点，不然你会没地方跑。你慢慢吃，你吃慢一点，你吃慢一点。你吃慢一点，吃慢一点，等下他们就互吃了。我还饿。哇，你在第四层呢，他们还有一二层呢。哇，完了，他们第三层都还没吃哎。你要吃慢一点，你要吃慢一点。你要慢慢走，慢慢走，不能太慢。你要慢慢走，你要慢慢走。完了完了。太慢了。完了。太慢了。GG。吃饱了。哇，他们现在也有一些、哦、跳哦，对啊，嗯、学到了，就停一下跳一下，停一下跳一下。他这个太强了啊！对啊，没有，我们也很棒的，整个跑、啊、太久了啦，下面的 out 了啦，太久了，我们要 ESC 喽，我们要走喽，该打架了吧？时间快到喽，对啊，要。哎哎有哎、欸！哇，他很听话，哇哇哇！我给你赞，很棒，我检举他。毕竟已经在下面了，检举他。嗯，
元宗太有什么可以用？不雅 ID 好，不要。哎呦天哪！遗言，手把没电了，没电了，死因。哦，人越来越多人了耶！对啊，好棒哦！你要被解决。来啊！你要爸爸想要足球是不是？哦、oh, 耶、yeah ！足球就跟手把没差啦，踢球啦，队友啊！对啊，足球不做事也会赢耶，有时候。对，乌龙球就赢了。等下又站在场中间跳舞，不做事。踢球，激情足球，踢球。我们同一边吗？我们同一边吗？不知道，不晓得。哎、欸，那个发发在黄队哦。我好像是黄队吗？我好像蓝诶、欸。小气儿，那小气儿有时候也会帮我撞哦。哦，我也是黄诶、欸。哦耶！是我蓝哦。啊！黄队必胜！顶球喽！怎么会？怎么会滚？扎瓦鲁豆！你真的有啊！顶球喽！小气啊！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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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顶球喽、欸！那球那球可惜，啊完完完完！哎、欸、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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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退回来了，回来了回来了！哇！要顶出来顶出来！救救救！不要不要不要！救救救！救救救！救救救！好，都在我这。加速球！哎，第一次看到多人的哎。之前还就是这种超多人超可怕。进攻进攻！我顶啊！哎、欸，有人在拉我，欸、有人在拉我！哎，顶球，我顶了，我很帅！哇，哎、欸、呦，他顶了，回来了，吊杆！有什么高球上？稳住！我们需要进攻，进攻，进攻！啊、怎么有人在抓小企鹅？很可爱、啊，有一个鲨鱼在抓小企鹅。对，鲨鱼在抓小企鹅、欸。我救！我救球！啊！别！救他！不准！有了。冲啊！家里！有没有？哎、欸，我顶了！哎、欸，完了！哎、欸，有！不！完了！有一个水塔！完了！真的进了！完了！我耶！中间！好远！我再顶！进攻！哇！差一点！好久了，一个。哇！进攻！看不到！顶到左边，顶到左边！我家里没人呐！哎、欸，完了！怎么又输了？又进一颗！哎，总是啊！橄榄球！不是啊，他只有一个人，我们有三个人，我们要加油！一个人去抓小雨啦！不要！小雨！内鬼！蓝队内鬼呢？完了！不要！蓝队太强了！不要！不要！一分都没有！哇，太难了！没有电！可恶！你等一下也会输的！蓝帅根本就没什么碰到球，是不是？十个没碰，没怎么碰到，一直跑来跑去，跑来跑去。哇，其实都是足球吗？对，哦。可是他有没有就一直在分队？哦，好像一直进球。教育下来吧。哦，下来吧。等到剩十个人以内之类的才不会足球。哇，越来越少人呢、欸。哎呦，我今天，哎呦，我们今天多一轮败。对耶，热小雨撑到第二回合。哇。对啊，我为什么？那我们打开 EDF 吧。EDF， 好气他。小雨长怎样、啊？小雨是谁？他说圣诞老人。哦，看到了。我是圣诞老人 ，TINY 开头的，蓝色，也只唯一一个圣诞老人，对，唯一一个对，还是 TINY 嘛，对，哎、欸，有拳头，有啊，对，有拳头、欸，哎，你也是一种守门的、哦，进攻，看不到，进攻，小雨很强哦，看不到。哇！不要败北啦，小雨！我挡住，输下去！下来！不要，我不要下去！黄色加油，黄色加油！我的天哪，已经分了，队友太强了！哇！黄队，你们想你们赢了，对不对？我们就直接下一场了。对啊！黄队，我
球了，我在努力。这个球好远，这个球好远。不用守了啦，进攻！进攻进攻进攻！哇不，这在干嘛？对对对对对对对，这个角度，对对小雨，小雨好，小雨很棒，小雨碎啦，小雨，小雨碎，小雨太棒了，小雨！助攻助攻助攻！我没有，乌龙助攻！小雨再一球，小雨再一球。小雨，我觉得你可以再一次啊，没问题。我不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小雨，对对对，小雨加油！加油，小雨！等等等，小雨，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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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球给那个拳头嘛，我懂。太远了吧？有没有抓内鬼系统？你是敌方派来的间谍，隐藏好你的身份。现在就可以检举了。哎，真的哎，可以检举什么？我看一下，不雅，不雅 ID， 还有别的？还有别的？就这个了。还有别的？哦，就这个。缺乏运动家精神，感觉有。哎呦，时间到了，时间到了。没有，平手，平手，加时。加时。你睡了。追不到哎。太黑了。全靠小雨。我没有。没有，我知道那个意外，但谢谢你。祝福那八位。对，我们离开。先走，离开了，离开了，先走一步。太慢了，先走一步。哇，太慢了，好，离开。耶、yeah ，这是九 X R 一三，九 X R 一三，比较九 X R 一三。好像你开房，你离开，然后整间就会关掉。没有啊，是哦。我刚好看到那个房间已关闭。啊，哦，欢迎大家。哦，哇，我们以为会可以继续玩。没有没有，这是因为小雨输啦，对，就怪他了。那就是只要一方归零就结束了。我刚才 RDC 了，所以最棒的组就是我们22分，死了再11分这样子，最完美。但可以玩最久。我们久违的主要节目啊，他这应该也会有别的，这比较多种。队长爬高，进来了吗？进来了，来了。爸爸，有，我在里面了，有有。有看到58人了吗？59。有有有，我差两，我剩下最后两个人。好，那60了，60了，60以上，那我们应该不同场。完了完了，所以你要把茶杯已经是假茶杯。来到其他场了，我要把检举那个茶杯。哎呦，新的都，也是旧的啊，旧的啦。我是说新的旧关卡。今天对，今天没玩到，有新的旧关卡了。醉啦，醉啦，我可以抓爸爸啦。请问是使用电脑游玩的吗？废话，嗯。还是键盘滑鼠，我的腰杆可以了吧？你已经休息两回合了、欸，有炮哎、欸，充个十分钟，你没玩过吗？有啦，爸爸，你喜欢什么水果？请你吃。你有啊？你就在那边吃西瓜的，你少来。哦，真的假的？夏天嘛。左右下，左右下。啊！死了，死了，死了，死了！哎、欸，我靠！三，哎、欸，我怎么跳过了？哎、欸，达标是十八人哦、喔，没事没事，可以检举十八个人，三检举十八个出去，完了我的键盘花式，哎、欸、好晕哦、喔，抓不太到，跑好慢跑好慢，三四，不行，我只能依靠那个了，我一定要成功，三四，顶到人，哎呦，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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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不是跳不了？一回，我要一回杀了！我走了！谢谢谢谢谢谢！哎喂啊！三，我跳不到啊！键盘滑鼠好难！我也有今天！我一直在拼着梦想！耶！我把手举高！键盘滑鼠不行！耶！耶耶！没事，给他们两个表现。哎、欸，有内鬼，真的有内鬼。我一直吃到水蜜桃。哦，你是说那个阿曼斯内鬼啊？对啊，
对呀、啊，好可爱哦、喔！那个第一场就有大姐，不是不是，她肚子有牙齿，肚子有牙齿的，啊，有几率的啊，这个我不行。你们直接最后一回合，啊，碎啦，有内鬼！哎呀，看来你们也玩不久了啦。怎么分？他很多人呢、欸，完了、欸。对啊。超多人呢、欸，直接出局17人呢、欸，哇，八个人然后就推了，为什么还你们要走，你们要反方向啊，跟着他跑不就好了吗？你跑不过啊，你跑不过啊，你会来不及跑啊，哎、欸，想不到吧？真的游戏天才、欸，哎呀，游戏天才，游戏天才跟着跑啊，游戏天才，不行啊，那个跳舞，我要看，我要赌发法。繁星猜他几出局？五，我猜七，完了，我猜太多了，输了输了输了，三局啊！我最近我最近，我三呢、欸？我最近我最近，来换小雨换小雨换小雨，小雨七小雨七小雨七吗？那我猜十二，好、啊，不是有一只他还有一只乱抓人哦。爸爸，你猜多少？粉丝，你记住他的 ID 了。我猜十十十，好。七十十二啊！小雨剩一只了、欸，小雨差不多了。小雨，小雨剩一个，剩一个，小雨下去，剩一个哦。小雨是爸爸的，爸爸，小雨再撑一下，小雨再撑一下。啊，我再撑一下。小雨现在掉的话，就是爸爸赢了。啊，我再撑不要撑了，不要撑了。咦嘞，你怎么来一个小雨、欸？会啦，我最会跳绳了。我第一掉下去就是啊，这个，再来不及了。我没了，只要再死一个就算繁星获胜了。爸爸猜十，繁星猜十一、十二。还是我跳，我人也一直跟着跳啦。你是身体也跟着跳。好烦哦。哦好，我想看你那个哦，那个人设有没有跟着抖？你人物也在跳是不是？在跟着跳。这边。哎呀，要不行要不行，我感受到了，感受到了。越来越快，越来越快。我还是是不是哦，十二哎，是十二，他是十二，繁星哎、欸，完全猜到哎、欸，黑箱黑箱，预言家吗？黑箱黑箱，小雨真精髓。那我们再猜下一个吧，小雨在，小雨要猜谁？鲨鱼，鲨鱼，下一个，我觉得鲨鱼啦，鲨鱼啦，下一个吗？对啊，那下一个掉下去的吗？好啊，掉了，有一个掉了。我太棒哎！哎啊，对，刚莫名其妙中间已经掉一个下去了，不知道谁。鲨鱼啦，鲨鱼啦，鲨鱼下来了，鲨鱼。哎，拜拜，哎，猜错了，他们一起掉了。差不多，哎，你猜谁是冠军啊？我觉得热狗。我要猜热狗。啊！可是热狗它有点长哎、欸，它会顶到上面那一颗。我是觉得间接危险哎，就耳盲耳死的呢。好、啊，我他们脚一踢到好烦躁哦。哎、欸，热狗下去吧，热狗下去！热狗，我猜你，冠军，你在干什么？热狗，哦，热狗不行哎，好好笑、哦。完了，我觉得是内鬼赢了。哎、欸，是不是内侧会比较好啊？可是我觉得外侧、欸，我觉得都差不多、欸，外侧能够掌握比较多，所以我觉得内鬼。我们来看、啊、外侧与内侧，哎、欸，其实观众也有很厉害的、欸，哎，很强哎、欸。我刚刚在想这两块会不会就掉下去，然后剩一块，结果没有。鲨鱼下去了，就下去了，会一直都跳到最后。哎、欸，真的越来越快、欸，那个。那直接跳到内鬼，感觉很稳呐、啊。内鬼赢了啦。英雄没觉得够死他哎、欸，他怎么能输？好强哦！很像两个人在玩，像另一个我、啊，用手把的我、啊，对吧、啊？手把有电的你，手把有电，好快哦！啊，你叫他们再跳久一点啊，这样你可以冲久一点，对啊，等下就可以用了。撑五分钟，五分钟，一起吃鸡，太快了吧，来不及啊，都怕死我来不及、欸。已经差不多到最后的时间了。我、欸、问你们俩哦、喔，你们三个哦、喔欸，你们身体有没有跟着你哦、喔？我有哎、欸，我刚在玩的时候有。现在呢，我看着你会跟着跳。哎呀，内鬼加油！内鬼没事的、啊。哎、欸，好可爱，好笑。这是鲨鱼可以撑这么久，很意外、欸。我跟你讲，那个鲨鱼就一开始就在乱抓，代表他就会玩哦、喔。他怎么不抓这个内鬼？
对啊，你怎么不抓人？你不能夸，哎，一夸就下去了。谢谢。我就是气了，他用气了，难怪会。我们一起猜热狗的吗？热狗 QQ， 哎呀，夸不起。还是你们要挑战看看困难模式，哪一个？什么？他就是水涨爬高，最难关卡大集合。然后会不会还有那个水涨爬高？对啊，我们就要一直疯狂的爬上去。然后又第四季的那个，好，试试看啊。好啊，第四季的那个呢？哎，大家都爬不上去，爬不上去。第二季那个滚轮也很难啊。你们说很简单的那个，哪一个？就。直直走，然后会有滚轮，好像上面会有草莓还是什么的。第二季的时候，然后有滚筒，哦那个、骑士狂热，对对对，那个还可以啊，哎，那个是 MOCU 最爱的关卡哎。啊，有喂呀！大风扇是啥？大风扇哦，这个好玩哦。从第这个跟你讲，就是喵他永远都过不了的。第哦，是第三哎，第二季哎，第二季的那个3.5季。它是 3.5 的时候推出的，就是你在那风扇上，你可以走内侧也可以，然后多利用跳加飞扑往前。哦，你不要站在那里，然后一直等着风扇往前才跳，那太慢了。关卡有限时的哦，赶快哦！完了，这超难的，不会难。现在是手把的我，我相信我的手把的电。哦，我太笨了，我回来了，喂，我回来了，有充电组种种啊，我摔下去了，好难哦，不要推，我多利用那个跳加飞扑啊，就可以走很远。哎，有人勾到我那个猫咪，哎呦，来了来了来了，我过不了了，各位，哎，真的有水鬼啦，观众，有水鬼哦。被勾了两次。我跟你讲，不要靠近那个鲨鱼，那个鲨鱼水鬼。啊、哦！鲨鱼，鲨鱼有些坏坏鲨鱼。那超级水鬼鲨。哎呼，过了。完了。哈哈。啊！有有有，走走走走走，我感觉那个鲨鱼又在推推拉拉、哦。哇！喂，哎、欸，可恶！我以为我这样可以。大家速度要快哦。可能只剩一分钟喽。完了！啊，可恶！哎呦，好难哦。多善用那个啊，跳加飞扑。啊，不扑不到。哎、欸，奇怪了，我怎么了？啊！现在有杆杆呢，天哪！太远了。对，杆杆那边就是变得才是真的难的，你就要抓抓好一下时机。哎、欸。完了，完了，剩下时间，哦，三个人拼打，哎，我不行了，那个鲨鱼，那个鲨鱼 ID 给我，我气死，他在那边乱抓，你们都输了吧？没了，死了，重看，重看，最常遇到鲨鱼，再见鲨鱼，拜拜拜拜。拜拜！最后的时机点呢、啊？他那边抓人，真是无耻呢、欸！我觉得我要换一点，换一点衣服。R R U K A Q K A R R U K A 哦 U K A 不行，下应该要记住，应该秀一下 ID， 这样就知道他到底是谁。气死！哎、欸，我开游戏。R R U K A 没有那个一下下而已。U K A 哎、欸，某些问题再尝试一次。对啊，重开哎、啊，是不是刚刚我更新一下、啊？对啊。那我重开游戏。重开一下。好，那我重开。各种水鬼呢？我进来了。拍片的时候也是很讨厌水鬼。你看，有时候拍一个两个小时，只为了剪十分钟的影片。对，真的很伟大。啊，拍两个小时，挑不到几场好的。
开走开。来看看，你有可以吗？你有刺猬的、啊？我在里面的。哎呦！嗯，重开游戏。嗯。EPI 型，那就是喵他最讨厌遇到的。他之前玩这个也是，有人就过了，然后回头在那边抓啦，然后就快崩溃。嗯。RRUKA 就是 RRUKA 对啊不行耶、欸、我可以哎、欸、对耶不行我重开游戏的哎、欸、他说我要更新耶、欸、我也要更新对啊我刚刚看那个更新 啊还是因为你刚刚还没更新我们两个更新所以记得 对大家都要记得更新嗯大鱼不用更新没关系对讨厌鲨鱼了他应该有一个列表，那我就可以直接踢人。嗯，身为房主还没办法踢人，那怎么可以？对啊。当点灰波。跷跷板，跷跷板跟大风扇玩内鬼就真的是最讨厌了。哦，跷跷板哦，跷跷板是过 checkpoint 然后再回来。那大风扇的话就更是啊，因为那一定得跳，所以就没办法。小颖，你再试试看啊 ，L 九 U Z Q U Z Q L 九 U Z Q， 移交有啊有，你连接的大厅伺服器网路。品质不佳，你可能遭到网络延迟与断线状况。好的，好。U Z Q 哦 ，Q L 九 U Z Q 啊 ，L 九 U Z Q U A 有了，有啊有啊，哇，人越来越多啦！人呐，我们之中潜藏的一只鲨鱼，他们换 skin 了。我可以踢玩家哎、欸，所以等一下就记住他 ID。他换 skin 怎么办？没有、啊，就记 ID 啊，除非他连 ID 都换啊。好吧，换记录档。他等一下就出去，然后洗一个 ID 就进来。那他就至少得出去。障碍狂欢。哦，这个。那 skin 不用啊，造型很可爱呢。我看到发法了，右边倒数第二个。你跟鲨鱼很近哦，你跟鲨鱼前面真的吗？我旁边有恐龙哎、欸。啊啊啊！什么？摸一下。哎、欸，真的有那个、欸，我觉得是一样的鲨鱼、欸。我蓝色的，蓝色的，那只鲨鱼是蓝的，不是绿的。不那么丑的、啊。我已经记住 ID 了。八八 baby 对不对？对。不是啦，我是茶杯。我是装奶茶的茶杯。哎呦，哎呦，哎呦，过。没事，我出事了，我出事了。走侧边，不要被打到就没事了。哎呦，我可以，我不要挤我，我可以。出事了，可以。哎呀！加油加油！最后其实走最左边很 OK 哦，最左边就是直线的。棒！我被推上去了，好开心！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过了！剩一位！哇！差三个！一哦哦！小雨呢？哦不！我过了！他买了过了！有，差没安全。有小心哦，两只蓝色鲨鱼还在哦。啊，等一下就不会在了。他这拉一次他就不在了。没关系，等一下就不关台了。我等一下一定在一场，然后一定把他踢掉。哦，会是什么？水果拼盘？不是。啊，也是啦，没事。水果，现在是手把的哇，西瓜，哎，没有梦想了，哇，没有那个哎，就只能直接来了，直接来就很运气哦。
我要看是不是这只前面的鲨鱼，前面的我要看是不是这只鲨鱼。有两只绿的鲨鱼，对，刚刚那个是蓝的啦，蓝的吧？刚刚不是蓝的吗？刚刚拉我的是绿的哦，绿的好，我帮你看一下绿的。啊、哦，我有记住他 ID 了。我、哦、操！好的，这个水瓶座从来不记仇的、啊。哦，没事，我也觉得我是一个很记仇。当下就来解决了，嗯，没事。哎、欸，这次是蓝莓、欸。对啊。比较小颗哎、欸。好哦，中到了。哎呦，是跳着爬比较快、欸。没有哎、欸，虽然有些人会那样子，可是就差不多。我看了最后可以，哎，爸爸最后会耶，游戏天才耶，爸爸，游戏天才第六名啊，谢谢。哎呀，我是第八名，哦、天才我的爸爸都赢了，我上不去了，我连续被砸，我被砸爆了。没有，因为你没有走在爸爸旁边。哦，真的，他就是走过去。哦这个会被水果砸吗？我怎么都没感觉。没有兴趣，幸运发发的光环。等一下会被水鬼拉，不要不要！太猛了！鲨鱼们都还在，好可怕哦！大白鲨。那他们刚才我看在我前面还没有拉我、哎这个啊，就是这个啊，我觉得很难哎、欸，就后面那一个啊，那个草莓，草莓。草莓区我也是一开始超有障碍，后来才大概抓到。草莓区哪里有草莓？就那个蓝色年轮蛋糕，等一下你可以看到，就年轮咖啡色年轮蛋糕那个啊，上面插满了草莓，哥吉拉，看起来很好吃哎、欸。你后面有哥吉拉、欸？哥吉拉好酷哦。饿了吗？我要看发发游戏天才，看他怎么游戏天才，游戏天才，游戏天才啊！看他这个草莓、啊，对对对对对对，好，爸爸下去。爸爸下去，没有，爸爸下去。你对这个草莓有疑虑？那个跟 MOCO 说。好，爸爸下去。我也掉下去了。稳住了，稳住了。好，爸爸下去。稳住，稳住。哦。前面这个可以啊，这边你应该直走就会过了吧？你用力气。就这个很难啊，前面还好，后面那个很难啊。过了，过了。后面的那个超快的哎。哎呦！游戏天才加油！游戏天才，游戏天才啊！游戏天才加油！游戏天才，游戏天才，我们先走啦！游戏天才还十二人呐、啊！游戏天才变巧克力牛奶了，巧克力牛奶了，听起来有点好吃，想喝。他们是说可以，哎呦，有没有游戏天才？有了！游戏天才，我们都快要结束了，游戏天才！啊，游戏天才，快点！这个不能扔，你。来不及了啦！真的吗？我来不及了吗？可以，不要！游戏天才第九名，第九，第十名，第十一，游戏天才你没了！哦，啊，没事，你比我好，你至少会过。你很棒，你很棒，对你不错了。你还把书柜烧掉，你很棒。还是他自己烧的。他把鹅卵石制造机盖在书柜附近，笑死。直接修剪。对呀、啊。还好他那时候回来补材料的时候看到，不然他就哭了。把它全部烧光了。哎呦，又来大风扇。大风扇。可是没水鬼了。没啊吗？爸。我刚看还有两只鲨鱼还在。嗯绿色的鲨鱼，一律两蓝，一律两蓝。哎呦，有啊，他还在，我要离开他。我看到星星，好可爱哦、喔。是。哦，对，他的那个星星好可爱哦、喔。速度来一波就没问题啦。哪一个？你是说哪个星星手？火箭有一个、哦，好漂亮哦、喔。对啊。安可，这里感觉绑绑衣服。有火箭，火箭。互冲，好酷哦！你看，就是利用这样子，多利用这种跳加飞步。为什么看星星？有看到了，这种人挤人就没有办法。看到了，看到了。喂，他们好快哦，超快！哇！哎呦，水鬼，水鬼！你看，他水鬼来了，水鬼来了，水鬼来了！我帮你看他，我帮你看他。SA， 然后他还在后面，所以他走得蛮快的。他就在找你啊，他看有点在等你。那就前提是看他有没有这样的技术啦。不要小看他，现在可是有手把的哦。
我怎么手法的哦？他就守在这啊！哎，那个水鬼封在那边等人。啊，我先点检举啦，不好意思啊，缺乏运动加薪水，比较。哎、欸，那个胖猫猫好可爱、喔。赶快进去，赶快不要让他，不要让他成功。他会啦。还有一个骑士在努力，加油！他故意躲在那边啊，坏、欸。他就是要等那个骑士他到，他再走进去。对啊，我还逃过骑士回头了。我们好像检举他哦。Oh, 不认这粉丝。你是谁的观众啊？不认你哦。不认了，我不认了。不认识哦。不认识。是我吧。我虽然有教过怎么当手手，但后来也有教过怎么当天使哦。对啊。我只有队友跟不上的时候才会脏哦，这是没有队友的哦。就一开始才会脏哦。对，脏完之后就还鼓励他赶快加油。好吧，这个也是哦，我喜欢这个。哦，这个到后面很难，这我后面也不行。逛街到后面很晕呢，我到后面都不知道干嘛。他的水也会往上。哦，这个水会上哦。对啊，是哦，后面能走的路就超级少，盖了哦。来看看当手手鲨鱼，哎、哦、呦呦！哦，那個、他们那个猫咪加油，猫咪，猫咪，猫咪加油，猫咪加油！啊不，他抓你啊！我觉得他是抓你，他是黑巧，他是巧黑，他巧黑啊，他巧黑，巧黑啊，巧黑！没有，他说你是发黑，不可能，不可能！我发现发法抓不到了，是不是？我不用他们，我就会死掉了。我掉下去了，猫咪牺牲了，猫咪输了，猫咪。哎、欸，这坏人，那看来哇，他又换一个家，太坏了，哇，太坏，天哪，换下一个目标是不是？内鬼，内鬼，太残忍了，哦不，完了。Yeah. 快点拍桌，把他踢出去！来克制他了，下去吧你。他还没下，他差一点下去啊！啊！加吧！哎呀，好，好刺激哦！哦天哪！太坏了！英雄，你想干什么？英雄，我来啊！不！哎呀！哇呀！哎呀！巧克力！我不会脏，完了！哇，他已经没有战斗。哇塞！哇塞可以捡纸，可以捡纸。我靠，他是把他拖下去。我自己也没怎么捡纸啊，缺乏运动加精神。太蠢了！哇，他其实也蛮会脏的，他可能都利用这种方式获胜。他很适合当队友，不适合当对手。也不要这种队友。我们最后再看看那个啦，第四季会不会有？好啊，好啊，看人多。因为他理论上应该要有别的第四季啊。嗯，来酷啊妈呀！怎么会都是那一个呢？看看现在人多一点会不会？对呀、啊。好像自己跳咯，可以换 ID 进来了，他应该去换 ID， 换死定了，换跟一模一样，赶快换一个衣服了，换一个番茄内裤，让你舍不得披他，番茄内裤，不能穿同条内裤，披。哎、欸，我们人这么多了，他理论上应该给别的关了，应该可以玩、欸。有了，有了，有了，有了耶！短短路障碍赛，这是啥、啊？跑两圈什么东西？啊，跑两圈哦！啊，我、哦、好想要那个双马尾，看起来好可爱啊！可是他头是哦绿的，还好。对啊，绿的。哦，哦，这啥、啊？可以弹来弹去啊！好晕哦、喔！好大一圈哦、喔！来了来了，他一开始就是走迷宫，那你也可以直接爬上去，第一圈可以用爬的。你不会爬就走下面没差。上不去。他是狂挤，一直挤一直挤。冲啊！要跑两圈哦、喔！加油！哎、欸，
我被拳头扎到了。善用跳加飞扑。啊不！不要子弹，我跑一圈。然后前面的重力就要看一下，红色的话是降低重力，就跳不起来。嗯。那蓝色的话就是无，哎呦，无重力的那种感觉。啊！怎么过？怎么过？它地板都要小心，它有时候会往前弹，有时候往后，会很呛。反正就尽量不要碰到它就好了。加油！二十三人达标。哎呦，好远！快了，快一圈了，快一圈了。一圈了，一圈了，快一圈，要两圈了。一圈了，一圈了，一圈了，好。冲啊！冲啊！爸爸可不可以？棒棒糖冰棒，棒棒糖冰棒。我看得到爸爸，看得到爸爸，我看到爸爸。棒棒糖冰棒，棒棒糖冰棒，棒棒糖。你有没有过第一圈？你自己老实说。有，我在隔壁，我在他隔壁，我在他隔壁。起来！棒棒糖冰棒，过关了！棒棒糖冰棒，棒棒糖冰棒，过关！啊！别走！加油！靠你们了！棒棒糖冰棒，棒棒糖冰棒。我知道，我知道，这个是太快了。我来了！哇，这么开心，感觉真的没办法。快了，快了，快了！不行了！不是小雨，你游一点点啊，小雨。有啊，我到了 啊！你到了，我到了，到了。有另一个圣诞老公公，对，有一个圣诞老公公，我是星星屁股的圣诞老公公。星星屁股，星星屁股，满星爸爸有过吗？失败。哎、欸，好可爱哦、喔！哪一个？哪一个？那是兔子啊！哦呦，我有看到兔子的左下角，好可爱哦、喔欸！兔子，看那兔子的头，很像香菇。香菇，那个是那个脸，那个腮帮子。对啊，好可爱哦！哇，那你们怎么看的？真是看这个新关卡，不是啊，范范，你明明第四季有玩过几次你？没有，我只有玩过一次。他还在我旁边唱歌哎！我是范范冰冰。我跟你讲，这关这关中间就是范范最拿手的节奏地区。嗯，可能他第一次完全都过不去，他大概花了五六次才过去，五六次的这一关。棒棒糖冰棒，加油加油！蓝色无重力，冰棒，跳起来！哦，这关重点就是不要跟人家推到啊！他摔下去了，我不知道要跳哪里。哇哇哇！这个球，往下跳，往下看。这兔子好可爱哦！我要看兔子。互相伤害，互相伤害。没跳，没跳到，没跳到。兔子。哦，棒棒糖冰棒。这么有名兔兔加油！那个爸爸等下可以教小雨怎么跳那个节奏，你很会吗？哦，这个、哦、我不会啦，哈哈哈哈哈，不会啦哈。兔子过了，兔子过了，可以啦，哈哈哈哈哈哈，这里比较快啊，哦、踩了就哦，哎呦，哦，让我爬起来，喂，这又是弹珠台。啊、还可以吗？还可以。哇、啊，这然后呢？这个是啥？你到了玻璃区吗？左跳右跳。不是，这个是什么？这个怎么走？第一名怎么走？兔子加油！这个怎么走？这个哦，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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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哪个哪个？哎，加油！你在哪里？我在那个中间那个很多墙那个。哎，没有，还要往中间掉下去，中间掉下去，这边直接掉下去，不要踩，不要踩，踩了就关门，再踩一次，再踩。啊，对对，没有你不懂而已。没有啊，过去，我爸爸都没有教小雨。哎、欸，没有，我那两次就到他、啊。这里这里这里，你可以弹出台。弹出台。啊，我们等他等他下来，等他下来，然后可以跳上去。基本上从左跳到右会比较好。哎、欸，啊啊，结束了，至少你有飞天的感觉了。有，我到门口了，我到门口了。你没有，你少来。有啦！你在第二个弹珠台，你少来！那快乐啊，是飞不够高而已啊！再十秒就可以，再十秒就可以。对啊，很快了，很快了。那个中间那个门浪费我太多时间了。哦，这个啊，没有你们，好可惜。是什么？这什么？看起来很好玩呢、欸。哎、欸，发发没玩过？没有哎、欸。他、啊、就是拿着电池，然后走，然后去抢地盘。哦，抢格子。对。哦，喷气弹那种东西哦。
喷漆的感觉。哎，我们的电草多、哦，我们有六颗。是一人一颗吗？没有没有没有，会有比较少。队友做事，队友拿电池啊。会。对哦。看一下你在哪边。哎、欸，偷对面电池。哦，兔子好可爱哦！我要看着兔子。我刚在看兔子。哦，电池会被抢哦！我不是兔子。嗯，好，我看一下。我知道我就换兔子了。你有买哦？有啊。找不到你耶，在哪里啊？这个吗？他是穿内裤的那个啊。哦，好像是这个。内裤骑士。黄色的这个。我是骑士。哎、欸，我看到，看到。没事啊，我们在看你队友哎。哎、欸啊，我们好菜哦，我们输很大哎。兔子很努力啊。是没有抢电池，所以不对，拿了电池抢，队友做事。没有啦，你们有一个人好像不在、欸，有一个在挂机，少一个是不是？嗯，可能玩太晚了。哇，妈妈生气了，太晚了。哇，时间到了，还在玩。线上课程已经来了，还在那边玩。时间要到了，时间要到了。要不然就是可能他在线上课程有没有？被老师叫去回答那个啊，凡凡同学，你在干嘛？老师在切画面了。老师切画面就发现了。哎呦，你们超越了，你们超越了！机会有机会有机会！下面要高一点，下面高一点。哦，很拉锯哦，很拉锯。对，我去中间上面。秒，抢上面的，抢上面的。倒数十秒。还有机会，还有机会。哎呀，哎呦，把上面抢一抢，上面抢一抢。五四三二。咦，没了！没没没哇哇、啊，没有啦！恭喜蓝队，蓝队获胜啊！蓝队了！哇，这一次观众场没吃鸡。Q Q， 就至少玩到比较后面，一开始都是一回杀，不晓得在干嘛。太小了，那个太难了哦。说明他们等一下就是了。哎、欸，这哎、欸，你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是啥？让我手板冲，感觉很滑。避免。哎、欸，这是什么？好酷、喔！它是会滑板，然后持续的往前，那你就要想办法躲过这些障碍物。哦，是滑板上。一开始就待在这个滑板这里。哦，我以为是一人一个滑板。哦，这个然后滑板会慢慢往前。哦，大滑板。我感觉我 DC 被霸凌。哎呀，没有啊，原来他听不到我声音。哦，他听不到我声音。有了。说吗？有的。耶。喂，有了吗？有。有。还是发发被霸凌？发发被霸凌吗？我是什么什么 RDC 的。RDC 好玩的，他被霸凌了。爸爸听得到声音吗？爸爸，有，啊有有，对啊，这个滑板看起来很好玩，这个很酷哎、欸。你没玩过这个？没玩过。那你蛮多没玩的哎、欸，太早死了。会，可是这第一不知道哎、欸，看着恐龙，没看到。恐龙加油！哎，新的滑板来了，滑板来了。哦。哎、欸，这边重点是你只要一死就没了。哦、oh, oh, ，他只有一次机会而已。哇，这最后这个好阴险！哇靠、哦，这个板子之前不是这样的吗？有点小更新。滑板还可以继续站呢。对。哦，他在下面慢慢过的。所以你就要抓那个滑板来的时机，然后跳过来。哇，好好玩哦！这很酷哎、欸，不容易哦。哈，这还只是达标的哦，欸那個、不是吃鸡哦。恐龙在干嘛？完了，有没有办法？猫咪，有，你要乘着风进去。猫咪，有，哦，六个过了，剩六个。啊，赌博吗？觉得谁会赢？不会熊。嗯，我是挖猫咪。我要猜荷包蛋。那我猜苹果好了。哎、欸，不是那个，它是番茄。番茄，完了，那一定输，番茄苹果都分不清了。完了，要相信他，他很棒，他是如履薄冰哦，好冷哦，最棒的。猫咪，我相信你哦，猫咪。我这只有四成耶，好少。三成，之前三成啊，哦，三成。
而且它会滑滑的感觉，就是不容易。哦，好哦，可是它这比较大块一点。小雨连这都没玩过，还慢慢的睡。我没有玩过啊，我就只有玩过第一季啊，后面的我都没玩过。第一季经验很多才来玩的。哦，我发现番茄有点凶哎、欸，他狂踩、欸，飙仔啊！我是不是吓错住了？搞不好你对啦、啊，对啊，他搞超猛啊！对啊，番茄动起来哦，我跟你讲、啊，因为他是辣椒，有没有？可以的啦，荷包蛋。啊、不是荷包蛋，他是这个二十二等，这一季二十二等的 skin 哦。但是猫咪是五冠哦，不好意思哦，五冠。那搞不好荷包蛋没有拿出自己的 skin 哦。对啊，荷包蛋说不定只是每天、啊、每天努力玩，所以就有累积起来。那他也很努力呀、啊，还是要给他一点尊重吧。哦、有有有，尊重啊，他們尊重，但没有冠军啊。好不好会有啊？感谢他们让我们有游戏玩、啊。他超凶。番茄现在稳稳的，稳扎稳打的感觉。他等下变辣椒了。飙仔飙起来了！那个无尾熊是那个情人节时候的 skin。哈，我情人节在干嘛、啊？不知道，不知道。情人节，我们那时候出去吃饭吧。哈哈哈哈哈！吃吃、啊、我们吃了什么？好的。无尾熊，为什么掉？陨落了。猫咪不会荷包蛋，猫咪不要。猫咪在吃荷包蛋，猫咪肚子饿了。猫咪吃荷包蛋。猫咪不要，很凶哎、欸！哎、欸、哎、欸，这三个在厮杀哎、欸！走过去了，番茄还弄番茄，这边要抓的很可怕。哦，这荷包蛋，死鬼厉害了！荷包蛋很刺激耶、欸，荷包蛋也很凶哎、欸！如果是那个点点获胜有没有？那个点点一直在把所有的东西踩爆、欸，点点人，黄点人。那点点就是在把所有地板都踩成就是空的，超凶。猫咪是要死了。猫咪不会，猫咪差不多了吧？猫咪，猫咪被断了，哎、啊，荷包蛋死了，好，荷包蛋拜拜，不，荷包蛋，你看我就说嘛，荷包蛋想害人呐、啊，荷包蛋就是那个跟我们一样负责补位用的，哦不，都拿不到冠军 ，QQ 了。这个番茄、欸，番茄不要在这边跳，要没路了。番茄，猫咪还在尬枪、哦。猫咪不要再跑了，猫咪。可以。猫咪，这猫咪一看就是这个啊，优质的观众啊。你是因为他内裤吗？优质，对啊，完全就是内裤啊。完了。看看完了，那、啊、聊天室打啊，可是我手把没电了。你要看很久啊，我手把也没电了。笔直往一个方向走，有没有？救不回来。哇，猫咪加油！哇，现在猫咪的路开了。耶，猫咪还可以跳左边。猫咪，猫咪，猫咪跳起来哦！有，这里再闻一下猫咪。王点来了，王点来断路了，点点也很强，来了，王点来抢路了。猫、啊、咪选择这里，哇，那王点嘞，有救吗？那个另一个也没了，三猫咪跟王点，哇，番茄也没了，番茄拜拜。猫咪，猫咪是不是？猫咪没救了，猫咪。哇，没了，王点赢了，王点是我们大家都没有选到的，哇，对不起，好强。哦，一直死麦有病，爆冷门呢、欸，直接大爆冷门， yeah. 说明我们四个都不适合，没有眼光，我们不是伯乐，没有运气，没有运呐、啊，太难了，好啦，就玩到这里，感谢大家，好辛苦了，辛苦了，快再来玩，好再玩，爸爸爸爸。好啦，今晚就到这边啊。那一款游戏就是我在想啦，如果真的要玩的话，我应该会买 Steam 版的吧，再看看啦。因为又反正感觉刷到那只角色很好用欸，又舍不得用，要重刷有没有？但前期而已啊，就这样啦。感谢各位今晚收看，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个喜欢；想继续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我是樊靖，我们下期见啦，拜拜，拜拜。
拜拜咯拜拜咯。哎，抱歉，就是我好不容易才把 Switch 的那个声音救回来，因为当时实况动声的时候音量那边也是瞧半天瞧不好，所以刚今天下午才开始弄 Switch 的声音。就这样啦，拜拜，拜拜拜拜拜拜。